北连溪毋是真看新，但是溪流真活水。溪边田里的靠白笋，啉着北连溪水，真拍拼咧大。等待收成的时，因都有另外一个名叫美人腿。清朝时期，地上林荫为着方便大家出入，出钱铺设三板桥。老桥真正有够勇，经过100多年的风风雨雨，还阁在在挺伫遐。北连溪、靠北笋、三板桥、海岸线，这是三支。这个所在出过改变台湾的李登辉，也有守护故乡的青年人。迄年邀20桶会的农会职员，看农会要甲2间旧车厂拍掉，起商业大楼，伊感觉无彩，就甲农会参详，由伊来接手这2间车厂。一个开始，伊无想到。这爱开伊几落年的时间无打紧，无收入，才是食力。好佳在伊挺有过，如今车厂已经成做3G的人文景点。伊会当为农友、为艺术家提供一个友善的服务平台。吴重忠用行动支持车厂的保留。吴重忠这个名字，无得卡人人有印象。若是讲到真有个性、特色的画作，胖太太，关心艺文的人，大多数拢知影。咱会当甲伊看作是一个多才多艺、朴实的台湾创作人。伊会晓摄影、石雕、陶艺、画图。甚至做总铺，可能吴重忠家己嘛无发觉，伊有一种特质是超越伊的多才多艺，迄是疼惜的心，疼惜牵手、家庭，疼惜有艰苦需要帮助的弱势者，疼惜家己是台湾创作人的身份。听说现主时涵养伊创作的所在，3G海面的海影会继续来来去去，咱嘛会继续看到用疼惜的心伫遮拍拼生活的人。